我，答案是什么？你喜欢去哪？青海或三亚，冰岛或希腊，南美不去吗？沙漠你爱吗？我问太多了。我们现在来到了蓝湖温泉，后面那个冒烟的地方就是我们等下要去泡温泉的地方。我们刚刚开了20多公里从机场过来的，是第一次在欧洲开车，感觉还挺好的。天气很阴沉，就横滨岛。我们现在已经进到蓝湖里面了，现在开始泡了。天上下着雨，很冷很冷，然后下面就很爽很爽，非常暖。现在大概是40多度吧，然后这水是那种baby blue 乳蓝色的。刚才领了免费的这个蓝湖的那个泥的面膜，然后现在大家在面膜上脸上抹面膜。拍 vlog 吗？对，10分钟就把它洗干净，有什么效果？不大，会变得特别帅。会变得特别帅，虽然我们4个人已经很帅了，但是我们看下10分钟之后的效果是什么样子。10分钟后。我们刚发现一个很神奇的现象，就是如果你把脖子这样子正好淹过你的脖子，你的脖子会听到那种滋滋滋滋滋滋的声音。因为你的脖子要断了。虽然我没有感觉我的脖子要断了，但是还是 so horrible。今天是我们在冰岛第1天正式的旅行，因为我们的租车公司傻逼了，所以我们必须要第1天租1天的车，然后早上6点钟起床去还第1天的车，然后去租另一家公司的车。但是现在冰岛现在只是6点40左右，现在天已经非常非常的亮了。现在拿到我们的第2辆车了，第2辆车比第1辆车垃圾很多很多，然后我们也只能忍受了。然后现在准备回去接大家出来。Call me señorita, I wish I could pretend I didn't need ya, but every touch is so la la la, it's true la la la. Oh, I should be running, oh, you keep me coming for ya. The air was out for summer, it's so very lovely. Before I even knew her name, la la. 现在是在，这是海边还是湖边？然后今天的天气非常非常的好。然后现在走在我旁边的是谭红玉小姐姐，后面那栋建筑是一个 concert hall， 是音乐厅。我们现在要往太阳航海者走。我们现在来到了那个 Inside Volcano 一个 activity， 就是我们现在要徒步到那个火山口，然后要坐电梯下火山。听说这是世界上唯一一个，就是你可以进入到火山内侧的一个火山。所以本来我们看门票觉得好贵，但是觉得来都来了，而且又是世界上唯一一个可以进去的火山，所以我们就决定要去看一下里面到底到时候会是什么样子。Now, the big one right there is called Stora Kongsfell, or Big Kings Mountain, and this was a eruption a long time ago. It's a subglacial eruption, and the reason I say that is sorry. Is because you can see it looks like a big hill of sand. There's not that much vegetation on it. It looks like it's just a big sand dune, and that is because when the magma comes through the ice and hits the ice, it explodes due to the immense temperature difference, and that creates that type of rock. 可以小哥哥跟我的粉丝们说嗨。然后我们现在在等待，马上就要进入火山了。我们大概徒步了大概1个小时。我们现在分成了3组，我们是最后一组，不懂什么时候可以进去。真的等了好久哦。这就是我们即将要下去的火山，现在等那个电梯上来。小哥应该是会带我们下去的，他的话非常的不多。Now we're going inside a volcano。你看现在，希望可以看到它的植被有各种不同的变化，各种层次。现在是绿色的，希望到里面会有更多的其他的色彩。The lift will start to shake a little bit. The lift will start to shake a little bit. You can see why.
真的是有点抖。所以我决定先不录了，因为它有点太陡，怕我的手机会掉下去。朋友们，你现在就可以看到不同的色彩了，我觉得真的非常好看。上面我们看是绿色，现在有红色、橙色、黄色、紫色，不同 level 的红色以及灰色。It's just amazing. I feel like we are filming《地心探险3》。你没有看过《地心探险》这部电影吗？就是一个孩子跟他爸爸，不懂为什么突然进到了地心里面，让他们在地心探险。大家看一下那个电梯，就缓缓地往火山口上升，这就是我们刚才来的地方，非常的梦幻。If you have a look right here, you see this black-blue line cutting in the middle here? Yeah. So this is where the ground opened up originally. So the magma was flowing through, found a weak spot, the earthquake shook the ground, it cracked open, and magma shot through this crack all the way up to the surface. And you'll actually see it on the other side here as well. You see this crack right there? So you can kind of draw a line between these two cracks. 电梯下来要把我们接上去了，我们在下面进行了30分钟很精彩的参观，我们现在就要上去了。我们今天来参观的最后一个 group， 所以现在整个洞里面只剩我们5个人跟那个小哥了。你看后面那个是还没有出镜过的小姐姐，就是她。我们现在终于要回雷克雅未克。刚才我们在拍完照的时候，我还摔了一跤，然后手这里摔破了。啊，谁摔了一跤？我本人摔了一跤。谢谢司机小姐姐的关心。我们现在回去了，另外5个小伙伴已经为我们准备好了 barbecue， 希望可以烤得好吃一点。希望他们不要都吃完。我们现在在逛冰岛的超市，让我们发现这有巨型的苹果。豆妹，请把你的苹果拿出来，这样看不出来有多大。你看，脸一样大。对，超级大。看把我的脸挡住了。烤肉、番茄炒蛋、西瓜、披萨、凉拌番茄，还有生菜是用来包那个烤肉的。还有披萨。这是岳峰大厨现在在刷锅。好，我们马上就要开始吃饭了。现在是冰岛时间的凌晨15分，我们从我们住的 Airbnb 的那个看到窗外看到日落非常漂亮，我们临时决定开车出来追逐夕阳。然后这就是我们看到的海边的夕阳，虽然太阳已经落下去了，但这个晚霞还是依旧的 amazing， 非常好看。怎么这么好看啊 ？Very 好看。我坐在椅子上，看日出复活。我坐在夕阳里，看城市的衰弱。我摘下一片叶子，让它代替我，观察离开后的变化。我刚在收拾行李的时候，发现了这个我们的小伙伴昨天去了那个 Penis 博物馆的小票，你看一下那个 logo 长什么样子，是非常的 artistic， 但是你也看得出来它其实是什么东西。